我们来看一下这道因式分解 x 方减 x 减3乘 x 方减 x 减5再减3。这里边是两个三项式乘积再减3。如果我们把两个三项式乘开，就会产生9项，那么计算量相对要大一些。下面我们观察一下这两个三项式，这里边都是 x 方减 x， 未知数系数对应的是相等的。如果未知数系数对应相等或成比例时，我们就可以考虑对它进行换元。这里边我们可以考虑令 x 方减 x 减3等于 y， 那么 x 方减 x 减5就等于 y 减2。这里边我们令 x 方减 x 减3等于 y， 那么原式就转化成 y 乘以 y 减2再减3，我们把 y 乘进去得 y 方减 2y 减3。这里边我们可以利用十字相乘对它进行因式分解，可以分解成 y 减3乘 y 加1，这样我们就分解成两个因式乘积的形式。我们再把 y 等于 x 方减 x 减3代入，所以得 x 方减 x 减3再减3，这里边是减6，乘以 x 方减 x 减3加1，这里边是减2。下面看一下 x 方减 x 减6，也可以利用十字相乘进行因式分解，等于它可以分解成 x 减3乘 x 加2。再看一下，这里边是 x 方减 x 减2，也可以利用十字相乘进行因式分解，它可以分解成 x 减2乘 x 加1，这样我们就分解成4个因式乘积的形式。